人大家好，我是李周投顾分析师高世明，在这边为各位做这个台股的盘势分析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就大盘的部分哦，今天在整个美股道琼创高的一个激励之下呢，今天法人有出现同步连手买超的一个拉抬的动作哦，那也激励台股有放量上攻。那直逼9500点，来到前波高档的一个套牢区哦。那就今天的成交量来看的话，算是近期首次有突破1000亿的一个大量，而且呢，就买超来看的话，也是近期外资的一个第二大买超，今天是联手买了157亿，那前一次大买是大概有180亿的礼拜一的时候，那所以就这3天来讲的话，出现2次大买100亿的一个情况来讲的话，就可以明显看出现在法人是比较明显看多台股的一个表现，毕竟在美股持续创高的一个氛围之下，台股当然是有机会去跟美股做一个比价。那就外资在期货的布局来讲的话，它近期也是随着指数上下来调整它的一个多空单，就像今天在指数大涨的一个情况之下，它有回补它的一个空单，只是说我们观察它最近的一个未平仓仍处于是在空单居多，不像先前在9400、9500的时候，其实外资那时候是已经反为多单有上，甚至多单还一度高达维持2万口以上一段时间哦。那就现在指数回到接近9500点位置附近，它仍然是以空单来做一个流仓，显见其实在期货的布局还是偏向中立，没有像先前那一波台股外资那么看多台股的一个操作，所以就指数位置可能遇到前波的一个高档套牢区，可能会有出现一个震荡。那就今天的一个攻击主力是转由电子股来做一个担任领头羊的一个角色哦。那前一个礼拜主要都是由金融股来带头，那金融股主要当然是由政府基金来做一个拉抬。那这几天呢，则是转由法人来做一个拉抬。那通常法人就比较偏好在电子股的部分，所以我们发现今天基本上电子全指股都有不错的一个表现，那也成为激励台股能够持续上攻的一个重要推手。那另外我们观察这个0050，就是追踪台湾50的一个 ETF， 其实它已经领先台股创下波段新高，那似乎也反映市场对于台股未来是比较偏向乐观来看待，所以就以 ETF 来讲的话，是有领先创高的一个情况。但是就美股来观察目前费半是唯一美股4大指数中还没有创高的指数。那我先前有强调过，最近台股其实跟费半的联动性是非常的高。那以费半遇到前波高档卖套牢区之后，开始出现回档的一个情况来讲的话，那似乎也预告台股有可能在今天创高，或者是明天在挑战高点之后呢，可能也会有出现预压回档的一个可能性。因为就先前来观察的话，费半大概领先台股2到3个交易日，那其实它回档大概是算已经有收黑 K 两个交易日，那有可能预告，可能接下来台股可能有收黑 K 的可能，毕竟这一波反弹其实反弹的幅度已经算不小了，会不会有一些获利回吐的卖压，这一点也是要留意的。那另外就柜买指数来讲的话，虽然近期有持续来反攻，那当然是受惠这个生技股的一个卖压调节已经来到尾声，那整个生技股也开始有出现跌升反弹的一个表现，那也带动柜买指数出现一个在年线
跌破年线之后，开始往上来做一个弹升，今天是有收复月线的一个表现，但是我们观察它的成交量，并没有像这个加权指数一样有出现一个放量的表现，显见其实是目前的弹升只是卖压结束，但是买盘也不是很积极，所以就个股表现来讲的话，其实一般的投资人感受到是说指数大涨，但是我手边的个股都没有太大的表现，当然就主要是因为现在市场的资金集中到大型股。尤其是台湾50、中型100这些个股，所以导致中小型个股其实这几天的一个表现是不要说有跟大盘同步的涨幅，有些还甚至出现一些回档的卖压，所以就个股来讲的话，的确是比较难操作，所以建议是要以抓趋势来做一个最近的一个操作逻辑，会有比较好的一个获利报酬。那我们可以观察美股创新高的个股来讲，像这个代表 PC 类股的这个 HP， 它近期股价是有持续创高那主要是受惠这个 XP 退役之后呢，会带动整个 PCNB 的一个换机潮。那它也因为这个最近的一个 PCNB 销售不错，这个财报是优于市场的预期，也基于它股价持续创高，所以会带动国内的一个相关 PC 类股会有一个同步。比价的一个机会所以就 PC 类股，我认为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接下来如果有拉回的话，应该都有可以做一个进场布局的动作。那另外一个则是苹果的股价，它近期也是创下分割后新高，但主要是受惠它9月初就要即将发表它的一个 iPhone 6，当然在这个新机题材之下呢，股价还会有持续创高的表现。那当然。对国内的一个瓶盖股来讲的话，也会有一个加分的效果，所以就 PC 瓶盖股会是近期投资人可以持续锁定的一个电子族群。那我们看到国内部分，同时有跨足 PC 跟瓶盖股的，就算是3231的伟创，那它主要是过去是做 PC 代工的，那从去年开始有开始接 iPhone 5S、iPhone 5C 的订单，甚至今年还会开始接这个少部分 iPhone 6的订单，所以不管是HP 的股价创高，或者是苹果的股价创高，对于它本身的股价来讲，都会有一个激励的效果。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今天是有再创一个波段新高的一个表现，虽然今天是留下一个非常长的上影线，但是就成交量来讲的话，并没有出现高档爆量，所以预期在稍作整理之后，应该都还有再走高的机会。当然就这个伟创股价领先攻高的情况之下呢，它的相关供应链也有机会出现一个比价的效应，像是供应它连接器的这个华晨代号3202的华晨，就有机会跟它做一个比价的一个表现那当然，今天就 K 线来讲的话，是出现一个爆量的一个黑 K 但主要是因为它这个增资股今天的一个增资股的一个凭证有出笼，所以就先前已经可以拿到增资股的一个投资人呢，有出现一个明显的卖压，因为他们成本是在增资股的成本是8.6元，所以他们今天可以这个增资股可以开放交易之后呢，就有明显的一个卖盘出来，但是就这些卖压消化完之后呢，我相信会开始回归到基本面因为刚刚提到，因为伟创开始有接这个 iPhone 的订单，所以华晨也会透过伟创成为这个间接的一个苹果供应链，有助于它的一个本益比拉升。而且如果我们观察它的一个财报面来讲的话，它的毛利率近几季是有逐季走升。那就 EPS 来讲的话，也从去年的亏钱转到今年第一季就已经有亏转盈，甚至这个第二季的 EPS 也有大幅的一个倍增的表现。那当然在预期这个伟创的一个新产品开始出货之下呢，会不会带动它第三季的一个获利在持续调升？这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想象空间所以投资人可以留意华晨接下来的一个表现。那讲到连接器，我相信最近是投资人可以留意这个先前提到的新一代连接器规格这个 Type C 的一个部分那目前是传出 iPhone 6是有机会
搭载这个 Type-C 的一个转接头。那当然，随着 iPhone 6开始发表上市之后呢，相信它的相关零组件也会跟着一个上市，所以这个有吃到订单的厂商，应该营收也会慢慢跟着上来。就目前来讲的话，应该是由这个中国的立讯以及正威来分食这个转接头的订单。那刚好立讯跟正威都是这个 Type-C 的一个规格制定者，那符合先前讲的规格制定者是比较有机会吃到这个最优先的订单。那再加上这两家本来就是苹果的供应链，所以我认为这个消息的正确性还蛮高的，投资人可以留意。那就立讯的部分呢，它基本上应该会把单转给这个宣德来做一个出货，当然就有机会激励宣德的股价来持续攻高。那当然重点是留意它接下来的营收能不能有开始创高的一个表现。那就宣德来讲的话，它还有另外一个题材，就是它也会出 iWatch 的一个无线充电模组当然就 iWatch 目前可能会延到明年才出货，所以它这部分的一个订单可能的出货时程会稍稍延后，但是有助于它整个营收可能都可以持续维持在高峰的一个表现。那接下来就看它股价何时能够有出现一个放量红 K， 或会是下一波多头公司的一个起涨点投资人可以留意。那另外一档则是这个正威旗下的微希，那目前也是这个正威可能会把订单转给微希来做一个出货。那它现行是比宣德漂亮一些它已经回档整理了近5个月那接下来也是一样，只要出现一个放量红 K， 就有机会再重启一波多头公司。那它另外一个题材就是它也会接下来会出 Tesla 的一个相关的一个充电座的一个产品所以它又同时搭上苹果，又同时搭上 Tesla 的一个相关题材。尤其 Tesla 最近股价其实也是创高的所以也有机会成为激励它股价同步走高的一个重要的利多题材以上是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的一个连接器相关厂商，预祝投资人可以操作顺利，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